在果布上会胎之后的第三个月，我终于迎来了期待已久的上弦试音。第一次在现实中听到了他回答我的声音。大家好，我是2021年从零开始学古琴的晶晶。等会儿就要试音了。不行，还是表面有点弦，散音声音很低，闷闷的，感觉像一个声音想靠近我的耳朵，花费很大力气，却依然困于琴内。又像清早低声问候，却还没开嗓的感觉。琴面七条弦在八回到十一回附近，都存在或多或少的打弦。不会，整平弦路。我还没打画圈地方，再把它磨掉的。也可以磨掉，可是磨掉会挥动路出来的。所以现在先这么画。接下来就是要上黑漆，为后面安琴灰做好准备。我的琴要上黑漆了，然后可以进入神圣的房间。
整个群山状态。按了我的指纹在我的裙上，我忘记了。哦，对，我指纹按上去了，4373.3公斤啊。上黑漆。都不打旋了，再来定位。会不会不是只是 mark 它的位置，那个跟打不打旋也有关系？就是有人整不平，然后就先定位位了，到最后漆一直垫后。嗯。哦，就是后它垫后不就比灰位还高吗？对对对，漆、嗯、最后的动作要慢慢。刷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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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刷成品是要在4公斤以内，是吗？尽量在3.5公斤。3.5公斤。3.5公斤以下，7斤。那我们挖那行挖木头会花掉多少？要看你工资。会花一斤，挖掉一斤吗？我们的，像我们做的琴都稍微有点重，就可以再减重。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里了，欢迎订阅今天的频道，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